哎，楚楚，不是，你刚见人第一面你就要跟人家走，你了解他吗你？哥们儿，你到底干什么的呀？你是不是给楚楚下药了？哥，我是搞文史的。文史不是修厕所的是吧？你修厕所你好好修厕所，你文史你好好文史，你骗人家黄花大闺女干什么？阿灿，人家是搞文学历史的，你把人家说那么脏。管你搞什么屎的，这家伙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，一看就是铁渣男啊，你不能跟他走。哥，我一直都是一个很专一的人，我一直专一的喜欢着身材丰满的女人。你妈是专一的人吧？你专一的渣吧你？过奖过奖。不是我他妈我夸你了吗？好赖话听不懂是吧？不行，你们的事儿我反正不同意。楚楚你跟我走。哎我不去，我要吃饭。哎楚楚。要我说楚楚跟小林在一起很有意见，但是别私奔。再说小林你有房子吗？楚楚跟你私奔了住哪儿呢？和前女友的前男友之前给他送过一套房子，他们一块的时候呢就在里面住，现在空着呢。我们楚楚呢得先搬进去，那边设备还蛮齐全的，连床垫都不用换。哎，来，你把你假发摘了。啊？你他妈聚聚业吧你，把头套一摘，你就是个软饭男。我就喜欢软饭男，怎么样？行，我答应你们可以不私奔，但是也不会继续住在你这个破地方了。既然你瞧不起我们，那我们就搬出去住。小林，我们走。要不你看，想答应了，要是再软一点就好了。别吃了，快走。哎，行，不用追。我现在怎么这样？不怕遇到危险吗？哎，不怕。我告诉你，这小子连手机都没拿，肯定得回来。要不要看看他平时都聊些什么？啊，这不好吧？我可是个正人君子。